安装之前咱们行驶的噪音是这样的，安装之后咱们行驶的噪音是这样的。为什么我后面的声音就小很多呢？是因为我在中控台这边加装了中控密封条。咱们为什么要加装这个密封条呢？可以看一下咱们前挡玻璃和仪表台的中间有一条很大的缝隙，这条缝隙是很深的，并且下面连着的就是咱们的发动机舱。发动机的声音包括胎噪声都会通过这个缝隙传导进咱们的驾驶室内，导致咱们车内的隔音效果就会非常的差。这个缝隙可不是空调出风口啊，它是我们空调出风口前面的一个缝隙。这个密封条呢，也是引用了咱们车门的一个原理。咱们原车的车门上都有一圈的密封胶条，它都是给我们的车起到了一个隔音降噪的一个效果。咱们把密封条装上之后，不仅隔音效果好了，车内的密封性也会更好一些，这样咱们空调的制热效果也会更好。直接把它对准原车的这个凹槽卡进去就可以了。安装完之后，咱们有喜欢在中控台上放一些卡片、名片之类的小东西，就不会再掉进去了，也不用担心掉进去会产生异响了。别克车型全系都有，需要的车友们下方小黄车。所有开别克的车友们，有没有发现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问题？就是我们的内饰里边总会莫名其妙的进入很多的灰尘，原因就是咱们中控台这边被减配了密封条，这个缝隙非常的深，包括发动机舱的噪音和共振声，还有我们内饰屏幕上的灰尘，都是通过这个缝隙进入的。我们可以装上这款专用的中控密封胶条，它是双层的密封胶条，隔音密封效果都非常的好，安装也非常简单，只需要对准这个缝隙，用手一点一点的往里卡进去就可以了。这个缝隙会被封闭的特别严实，能够有效的降低车外的噪音和灰尘进入到车里边。建议大家都安装一条。作为开了3年4万公里的别克车主，别克的铁杆粉丝，我今天必须要吐槽一下，别克车跑高速这个隔音效果是真的差。经过仔细观察，我终于发现，原来咱们中控台这里本来有一条很重要的密封条，偷偷给咱们减配掉了。来看一下这么厚的纸板，往里塞，看看这个缝隙，这么厚的东西很容易就塞进去了。那少了这个密封条，危害太大了。首先就是密封性不好，车里总是会进来很多这种细小的灰尘，擦完不一会儿又会有灰尘进来。这些灰尘不只是通过咱们的车门、车窗进来的啊，这个缝隙也是灰尘进来的重要通道，而且不小心偶尔再掉进去点杂物啥的，那异响就更绝了。再一个就是隔音性差，跑高速时前方发动机噪音、风噪、胎噪声会毫无阻碍的传进咱们的驾驶舱，然后跑高速就是这种东西。直到前2天，我发现了这个专用的中控密封胶条，它呀是这种双层的设计，卡进我们的这个凹槽之后，能起到一个很好的隔音、隔风、防尘降噪的一个效果。来试一下，安装特别简单啊，兄弟们，有手就能安，直接往里边一摁、一卡、一压，就能把这个缝隙密封到严丝合缝，一根头发丝都掉不进去。咱们再跑一下高速，试一下隔音性。效果还行吧，兄弟们。来看一下这个贴合度，它是原车开模的啊，非常贴合。兄弟们，我把这个密封条放在视频左下方的小黄车了，有需要的赶紧安排上。我敢说，我们有1000个别克车主，有999个都不知道，我们的车子在出厂时被减配掉了中控密封胶条，就是我们车辆在行驶过程中噪音非常大，被减配掉了密封胶条之后，它这里面的缝隙是非常大的。我们可以拿着卡片看一下，这样的卡片轻轻松松都可以塞得进去，而且还会导致我们车里莫名其妙的多了很多的灰尘。并且千万不要听别人忽悠做全车隔音棉，那样会花到你的大几千。今天我用1杯奶茶钱教会大家这个应该怎么办，就是这一款别克专用的中控密封胶条，并且这一款专车专用的密封胶条还是双层的，能更好的起到隔音降噪的作用。安装的话非常简单，有手就行啊，直接对这个缝隙把它塞进去就行了，用手把它顶进去。如果有够不到的地方，可以用咱们送的这个小工具把它按压进去，按压牢固就可以了。装上以后非常贴合，就和咱们原车自带的一样。装上以后，这个缝隙会被封闭的特别严实，可以有效的阻止风噪进入。这个密封条我们车子本身就应该是有的，只不过是被厂家给减配掉了。有效的点击左下角安排。别克的车友们有没有发现，我们中控台这边总会莫名其妙出现很多灰尘？那是因为我们的中控台被减配了密封条，它的缝隙特别大，而且还会进入很多灰尘。高速行驶的时候，车辆噪音也很大。咱们可以安排这款中控密封条。这款密封条是双层设计的，隔音效果会比单层好很多，安装也很简单，对准中控台缝隙塞进去即可。这个缝隙被密封的特别严实，车辆高速行驶时可以有效的降低噪音，还能防止灰尘从中控这里进入。有需要的车友们，点击视频下方小黄车。我相信有1000个别克车主
就会有999个碰到我这样的问题。来，咱们看一下，就是我们每次洗完车第2天，中控屏和仪表台上面就会莫名其妙布满很多灰尘。由于厂家减配了中控台这个位置的密封条，这个缝隙特别大，离我们的发动机很近，就会出现一个很致命的问题：跑高速的时候噪音特别大。咱们可以安装这款中控密封条，这款是双层软胶3卡槽的设计，卡上去非常牢固，安装也很简单，直接对准中控缝隙凹槽卡进去就可以。这个位置密封的特别严实，可以有效隔绝外部噪音进入车内，防止异物掉进缝隙产生异响。安装好了，我们来试试效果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，噪音是不是小了很多？有需要的兄弟们，视频下方小黄车下单。新车提回家第一件事不是贴膜装脚垫，而是有一个地方一定要注意。打开车门，来到我们的中控台这边，可以看到我们的中控台和玻璃中间有一个很长的一个缝隙。我们拿出这个厚厚的纸板，测试一下它的这个缝隙。纸板可以轻松的来回移动，缝隙非常的大。那么这个缝隙它有什么影响呢？我们平时上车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内饰，上面都会有一层厚厚的尘土，甚至有的车友像停车号码牌、卡片之类的东西也会掉进这个缝隙里面，造成中控异响。还有前面发动机舱的噪音会通过这个缝隙传导进车内，造成发动机的噪音比较大。我们可以装上这款专车专用的中控密封胶条，它这款是双层的设计，隔音密封效果非常的好，比单层的要好很多。安装也很简单，这个平面朝上，直接用我们的撬棒对准这个缝隙卡进去就可以了。装好以后，这个缝隙被封闭的特别严实，从外面看也没有任何的裸露，而且它不会影响我们的前挡风玻璃的除雾功能。有需要这款中控密封胶条的车友们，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小黄车。各位别克车主你们好，相信1000台别克车主里面有999个跟我一样非常想吐槽的一个点，就是车辆行驶时它的噪音非常大。一方面因为咱们原厂轮胎的问题，另一方面下车给大家详细讲解一下。好，现在就给大家讲一下问题的所在。可能很多车友把车辆开到报废都不知道问题出在哪里。在我们中控台和前挡玻璃的中间有一条很大的缝隙，这条缝隙特别的深，比如我们中控台经常放一些小的东西，会非常容易掉进去。像这些厚厚的纸壳子的话，很轻松的就可以插进去。像我之前掉进去一个硬币，每次一开车里面就会有异响，加之咱们这个缝隙跟前面的发动机舱是连在一起的，你说它的噪音能不大吗？这个缝隙特别的深，而且里面很容易积累一些灰尘。你以为咱们仪表台上的灰尘和屏幕上的灰尘，包括方向盘上面的一些灰尘，都是从车门外进来的吗？其实都是因为我们中控台中间这个缝隙里面的灰尘积累的太多了，开空调跑车的时候灰尘就会从里面出来了。给大家推荐一个中控专用的隔音密封胶条，它是双层夹胶的设计，隔音降噪的效果都是非常不错的，安装也非常简单。这个双层的密封胶条也是为我们中控专门设计的，近乎隐藏式的镶嵌，贴合度非常的高，整体的密封性、服帖性都非常的不错。装完密封条以后，咱们再也不用担心小卡片之类的东西掉进中控缝隙这个位置了。咱们一起看一下它的隔音效果。咱们装上密封条又跑了2圈，隔音效果相较于之前没装的时候，噪音确实减小了不少。如果说你的车子在行驶中噪音也非常大，赶紧给你的车子安排一条吧。别克的车友们，大家有没有跟我遇到同样的问题？就是我们每次上车的时候，中控台这边都会有很多的灰尘，也不知道从哪来的。还有我们在行驶中的风噪和发动机噪音特别大，那是因为我们的中控台这边被减配掉了密封条，这个地方的缝隙特别的大。我们可以装上这款中控的密封条，我用的这款是双层隔音的，静音密封效果非常的好。安装简单，直接对准这个缝隙压上去，慢慢对准缝隙这个位置往里按压即可。这个缝隙被封闭的特别严实，装好以后既美观又实用，这样我们的车辆在行驶中的噪音和风噪就会降低很多。有需要的车友们点击视频下方的小黄车。别克的车主们有没有发现，我们中控这边总会莫名其妙的进入一些灰尘，车辆行驶时车内的噪音也非常大，那是因为我们中控台这边被减配了密封条，它的缝隙特别大，而且还会进入很多灰尘。我们可以装上这款中控密封条，这款密封条它是双层的，隔音效果相对于单层的要好很多。安装也很简单，直接对准中控缝隙这个位置卡进去就可以了。这个缝隙被封闭的特别严实，车辆高速行驶时可以有效降低发动机的噪音，还能防止灰尘从中控这里进去。有需要的车友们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小黄车。
别克的缺点是什么？毋庸置疑，就是它在行驶时，它的发动机噪音会特别的大。导致它的原因最主要的就是因为厂家减配了我们中控的这个密封条，这个缝隙特别的大。厂家减配了这条密封条以后，就会导致我们这个缝隙进入我们车内很多的灰尘，噪音大也是在所难免的。给大家推荐这款专吃专用的密封胶条，就可以帮助我们解决这些问题。安装简单，直接对准这个缝隙卡进去就可以了，严丝合缝，缝隙被封闭的特别严实。推荐大家都要装一条，需要的车友们视频下方小黄车。别克车友们是不是经常会遇到在高速行驶时车内的噪音非常的大？这是什么原因呢？我给大家详细讲解一下。其实这个问题就在咱们的中控台这边，这个位置有一个特别大的缝隙，像一些小卡片之类的东西或者是其他东西都很容易掉进去，掉进去之后也就拿不出来了。我之前就是从这里掉进去一个硬币，之后每次开车刹车的时候，这里边都会咣噔咣噔的响。咱们平时开车噪音大也都是因为这个缝隙引起的，因为它的下面就是咱们的发动机舱，平时和高速行驶时它的噪音会非常大，都会通过这个缝隙传导进我们的车内，所以车内的噪音也就会很大。咱们接下来看一下到底怎么解决这个问题。其实我们只需要在车里装上这款专用的中控密封条就可以了，双层的卡槽设计，装上去之后会非常的牢固，而且材质非常的柔软，经久耐用。咱们接下来可以一起安装看一下。平面朝上，对准这个缝隙，拿着我们专用的安装工具往里卡进去就可以了。装好之后，我们的密封条是严丝合缝的，没有一点缝隙，完全贴合我们的中控台，这样车外的尘土也就不会进入到我们的内饰里面，还有前面发动机舱行驶的噪音也会有效的降低。还没有安装的车友们可以点击视频左下方的小黄车选择同款哦。安装密封条之前，我们高速行驶的声音是这样；安装密封条之后，跑高速的声音是这样。大家跟着我的镜头看过来，我们中控和前挡风玻璃之间本该有密封条的，但是在出厂时被厂家减配了，这个缝隙特别的大，灰尘会从这个缝隙传进车内，高速行驶时车内噪音也特别的大。今天我让你用一杯奶茶钱去轻松解决这个问题，就是这个中控密封胶条，双层的设计隔音会比单层好很多，安装也很简单，用商家给我们赠送的工具，直接按压进去就可以。因为这个缝隙和发动机舱是相通的，所以我们安装完以后，车辆行驶时噪音会降低很多。需要的车友点击下方小黄车。安装密封条之前，我们跑高速是这样子的；安装密封条之后，我们跑高速它是这样子的。为什么后面高速行驶的时候车内声音就比较小呢？是因为我这里装了密封条的它是完全贴合我们中控台的。为什么要装这个密封条呢？我现在拆下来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中控台这个位置有一条很大的缝隙，它很深很宽，下面就是咱们的发动机舱，这也是造成我们车内噪音比较大的一个原因。这个密封胶条设计的原理就跟咱们原车自带的胶条是一样的，都是起到了一个隔音降噪的效果。如果您的爱车噪音比较大的话，赶紧给您的爱车也安排一条吧。各位车友，我把车速提起来之后，你们听一下我车内噪音的前后对比。为什么前后对比相差这么明显？我现在就告诉大家怎么一回事。来，跟着我的镜头一起来看一下。咱们中控这里有一条很深的缝隙，这缝隙特别深，像我这个卡片很轻松的就能塞到里面去。它这条缝隙的下面就是连接我们的发动机舱，在我们高速行驶的时候，外面的风噪声跟发动机的噪音会从这条缝隙传到我们车内。还有今天我们刚洗完的车，到了第二天，我们仪表台上面和屏幕上面都会出现一些微小的灰尘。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小卡片和小东西不小心掉入这条缝隙之后，它是拿不出来的，转弯的时候还会产生异响。今天我就教大家怎么把这个问题解决掉。我一个开改装店的朋友告诉我说，只要给我们的车子安装一条这样的中控密封胶条，就可以把这个问题统统解决掉。现在我就教大家怎么安装，只要把这根胶条对准缝隙，一寸寸的按压进去就可以了。本身这条缝隙就是我们厂家需要给标配的，但是厂家给减配掉了。咱们看一下安装效果，装上之后宛如原车自带，有需要的车友左下角下单。
安装密封条之前，跑高速的声音是这样的；安装密封条之后，跑高速的声音是这样的。大家跟着我的镜头看过来，我们中控和前挡风玻璃之间本该有密封条的，但是出厂前被商家减配掉了，这个缝隙特别的大，所以我们车里莫名其妙的有很多灰尘。高速行驶时，车内噪音也特别的大。今天我让你用一杯奶茶钱，去轻松解决这个问题。就是这个中控密封胶条，安装特别简单，就像我这样直接一寸一寸的按压就行，有手就会。因为这个缝隙和发动机舱是相通的，所以我们安装完以后，车辆行驶时噪音会降低很多，也再也不用担心小物品掉落了。这个密封条非常的贴合，宛如原车自带的一样，推荐大家试试。有很多的别克车主都遇到了和我一样的问题。昨天刚洗的车，到了第二天却发现中控和车机屏幕上都布满了灰尘，这是为什么？主要是因为我们仪表台前面的密封条被厂家减配掉了，所以前面的缝隙会特别大，连卡片都能轻松塞进去。前面有缝隙，车辆行驶时噪音也会特别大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我终于找到了咱们别克专用的密封胶条，它采用的是双层卡槽的设计，这样安装上去会更加的贴合牢固。我们只要沿着这个缝隙给它塞进去就可以。安装完严丝合缝，和仪表融为一体，也非常的美观，而且安装完风噪确实变小了。左下角别克所有车型都可以用。安装密封条之前，我们高速行驶是这样；安装密封条之后，跑高速的声音是这样。大家跟着我的镜头看过来，我们中控和前挡风玻璃之间本该有密封条的，但是在出厂时被减配了，这个缝隙特别的大，灰尘会从这个缝隙传进咱们的车内。高速行驶时，车内噪音也特别的大。今天我让你用一杯奶茶钱去轻松解决这个问题，就是这个中控密封胶条，双卡槽的设计会比单层的密封性好很多，安装特别简单，用商家给我们赠送的工具，直接按压进去就可以。因为这个缝隙和发动机舱是相通的，所以我们安装完以后，车辆行驶时噪音会降低很多。这个密封条在空调出风口的前面，所以大家放心，不会挡空调出风口，推荐大家试试。大家都知道，别克艾维亚的车型隔音密封效果非常的好，其中就是因为它在我们中控台这个位置标配了密封胶条，但是在我们普通版的车型上面，我们的中控密封条是被减配掉的。这个缝隙它是非常的深的，包括我们中控内饰上有很多细小的灰尘，包括屏幕上以及我们方向盘上都是通过这个缝隙进入的，而且这个缝隙和我们前面的发动机舱它是连在一起的，发动机的噪音和轰鸣声都会通过这个缝隙传导进我们的内饰里面，隔音效果就会很差。那么我们如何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就是给它装这款中控的密封胶条，安装也非常简单，只需要对准这个缝隙一点一点按压进去就可以了。这个缝隙被封闭的特别严实，车辆高速行驶时可以有效的降低噪音传导进驾驶室内。装好以后是非常贴合我们中控台的，而且没有任何一点的缝隙。有需要的车友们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小黄车。别克这台车开着确实是挺不错的，作为开了4万多公里的别克车主，特别是有一个地方我一定要说一下，就是它在高速行驶时它的噪音特别的大。还有很多车友换了轮胎，但这个问题依然存在。我忽然发现咱们 B 柱内侧和外侧的上半部分都是有密封胶条的，但是到了 B 柱的下面是没有密封胶条的，那么它的胎噪大和风噪大这个问题就找到了。接下来我给大家看一下为什么问题会出在这里。关上车门，这么厚的纸壳子轻松就能抽出来，从上到下贯穿整个车门。还有每次洗完车第二天，我们的中控内饰包括仪表台上都会有很多灰尘，它都是通过这个 B 柱这个缝隙进入的。我问了我几个修车的朋友，就是需要装这个专用的 B 柱密封条。这款密封条采用的是内置钢片，外面胶条包裹的，直接对准 B 柱突出的这个牙子，从上到下卡进去就可以了。这款密封条的材质和我们原车自带的密封条的材质是一样的，卡得非常的牢固。我们再拿出这个厚厚的纸壳子测试一下它的密封效果。这个缝隙被密封的非常严实，它都是根据我们原车车门原厂定做的。打开我们的后排车门可以看到中间是留有缝隙的，不影响任何的开关车门。最后还有一个小细节，就是它关车门的声音变得更加好听了，因为这个密封条它是起到了一个缓冲减震的一个效果。
它就不会再是铁皮碰我们的铁皮了。有需要的车友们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小黄车。